晴天刚这里是一片白茫茫，让我们看到现在这个风雨，这个风雨实在太强了，所以我必须扶着这个栏杆才可以站稳脚步。旁边的树啊都已经被吹到歪腰了。那镜头带到另外一边哦，它的这边有很多的这个安全三角锥也已经被吹得东倒西歪。八威台风的暴风圈已经在今天凌晨1点钟正式接触台湾陆地了，尤其是北台湾首当其冲。像是呢台北市的阳明山一早就是狂风暴雨，走在擎天岗上，不止人被吹得东倒西歪，寸步难行，连树也都吹到歪腰。我们的记者刘志柔就在现场带您感受一下。好了，我们仍持续在这个阳明山为大家带来这个风雨的最新状况。可以看到这个风啊是完全没有减弱的迹象，而且是越来越强，从四面八方吹过来，一阵一阵的。我现在人要必须用尽全身的力气才可以站稳脚步，而且呢可以看到旁边的树啊都已经被吹到歪腰了。那镜头带到另外一边哦，它的这边有很多的这个安全三角锥也已经被吹得东倒西歪，而且呢，这个雨下是无情的拍打在我的脸上，而且它的感觉很像就是细小的砂石，所以它的痛感是非常强烈，我很像在做一个脸部水疗的感觉。然后呢，看到这个，其实现在的雾气是非常浓的，比稍早的时候还要更厚了一些。整个可以看到晴天岗这里是一片白茫茫，让我们看到现在这个风雨。这个风雨实在太强了，所以我必须扶着这个栏杆才可以站稳脚步。因为现在这个风，它的方向是没有办法预测的。前一秒它可能没有风从右边吹过来，或者是后面吹过来，或者前面吹过来。那下一秒呢，又从另外一个方向，所以完全没办法预测。那这个雨呢，它的拍打的程度也是一阵一阵的，而且呢，它的强度是非常的强烈。那可以看到这边其实能见度是非常低的，所以要呼吁大家，如果是没有必要，是千万不要外出。千万不要外出，或者是为了观风浪而跑到山区。以上是现场状况，时间线交还棚内主播。好，我们刚刚看到记者刘志柔人在阳明山上哦，这个连线当中好几段都被这个风雨给打断，因为这风很大，雨很大，有时候讲到一半真的会没有办法继续的很流畅的说话。但是呢，也可以看得出来，第一线真的非常的危险。那我们三立新闻也有许多记者守护在最前线，带大家一起来掌握八威的最新动态。像是在宜兰这边，风浪也是非常强大，尤其乌石港这边，甚至浪高已经达到7米。赶快把时间交给记者王玉珍，带你关心。好，各位观众，带您持续来关心受到八威台风影响在宜兰这边的状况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在宜兰头城这个乌石港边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海岸线，它一直不断的往这个岸边推进，就是因为最近有时逢这个大潮的情况。那除了我们可以从海岸线观察到其实海象不稳定以外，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边的浪花的情形。你可以看到呢，因为在外海这边其实气象署观测到了，甚至有6米高的巨浪，而6米高也就是3层楼高的巨浪。那在岸边我们也看到了，其实一直有浪花不断的把这附近的灯塔整个都给卷了进去，甚至这个浪还会拍打到这个海堤上面来，等于说其实在这周边都是相当的危险。因为我们刚刚稍早也收到了，这边有附近也在发送细胞简讯，通知附近的民众说这里有巨浪警报。那其实除此之外呢，我们也能看到说，其实在这边的风也非常的大，就是高达有14级的阵风，等于说其实在乌石港这整个周边呢，其实风向雨势是非常的大。从昨天晚上大概凌晨1点的时候，这个八威台风触陆之后呢，在宜兰地区的整个风雨的情势都逐渐的增大，但一路会到今天晚上呢，可能是风雨最强劲的时候，所以如果是民众有需要的话，是尽量不要出门。那以上是为您掌握到在宜兰的最新情况，我们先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苗栗南庄受到大雨侵袭，乡公所紧急撤离土石流黄色警戒区的南江村民，在市场2楼目前已经有上百人，交给凯中。好的，主播，目前八威台风侵袭，主要袭击台湾的区域会是在苗栗的南庄这个部分哦。那目前我们可以看到市场的2楼有非常多的居民是做了一个预防性的撤离。那据我们所知，是从昨天晚上就开始了。那我们来听听看乡长的说法。乡长可以帮我们讲一下，昨天大概从什么时候就开始撤了吗？
因为昨天下午4点多的时候，我们就有收到水保署的黄色警示，土石流、浅式溪流黄色警戒，所以我们就请分驻所的警察同仁，还有我们消防队的分队的同仁，还有我们公所的，以及我们也有去跟国军这边来。就是请他们协助，所以也有调了2部军卡，然后撤离了多少人？目前这边是总共是112位，对。那是不是还有一些居民还在山上不愿意下来？有一些居民他们是已经自主下山依亲，然后有一些是他们是还是一样是在上面，因为是黄色警戒，所以我们只能是劝导。然后等于说他们愿意下山的，我们就是会把他们撤离到我们公有市场。好，谢谢乡长。那我们可以知道说，目前撤离的人数是超越110人哦。那这些居民主要是来自比较容易土石流的区域，南江村的部分。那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状况，我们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。今天清晨7点多，新北淡水河口迎来满潮，不少人担心强风豪雨加上涨潮可能造成海水倒灌。时间交给记者芷萱。好的，主播各位观众，现在记者所在的位置呢，就在淡水老街。原本在今天早上大约7点钟的时候呢，原本预期会碰上淡水河满潮的状态。不过呢，因为由于现在降雨的情况并不如我们想象中的那么猛烈，所以呢，原本担心的积淹水的状况并没有发生。我们先来听一段现场访问。你看我那个船，我有船嘛哈。你看，因为没有怎么样啊。我记得昨天晚上也没有什么风很大。一两下而已。吹一吹就没有了，好像没有雨。重点是没有雨的。雨还好，但是气象有讲说，这个台风的话会风雨蛮大的啊，所以是希望大家都不要出门，这样比较好啦。而因为呢，这个地方位在淡水河的出海口，所以原本担心如果台风带来豪雨，加上上游的山区雨水大量的流到淡水河，同时强风又把海水往河口推送，再碰上满潮，这3股力量如果同时发生的话，就有可能会造成水位快速升高，造成危害。不过呢，目前因为河口承受的压力相对比较少，并没有发生外界所担心的淹水状况。透过我们的画面呢，可以看到呢，虽然现在还没有到营业时间，也不知道店家会不会开门。不过为了因应台风的到来，现在的店家面前可以看到堆放了不少的沙包，也做了一些防台措施，就怕有任何的灾害发生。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台风警报还没有解除，要避免前往河岸或者是海边这些危险区域，并且留意最新的天气资讯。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况。